我们世界各地的莲友们，大家早上好，阿弥陀佛。在美国的某一家公司里面，有一个传统，就是在每一年的圣诞夜，他会举办晚会，并举行抽奖。抽奖的规矩是这样的啦，每一个员工都要缴交10块钱美金作为基金。全部的公司呢，共有300个人，也就是说，同时能够募集到3000美金呢。而被抽中的这个幸运儿呢，就可以将这些钱全部抱回家去了。那么抽奖的当天，办公室里面洋溢着热闹的气氛，每一个人呢，纷纷在纸条上写下自己的名字，然后把它投进这个抽奖箱里头了。但是一个年轻人呢，下笔的时候啊，他犹豫了很久，因为他想到公司的清洁工阿姨那个体弱多病的儿子最近要开刀了，但他却没有钱可以支付这个手术的费用，让他非常烦恼。于是呢，尽管知道我们抽中的机会很渺茫，只有100%的机会，但这个男孩子呢，还是在纸条上面写下那一名清洁工阿姨的名字。紧张的时刻来了，老板在抽奖箱里头翻搅了一番，最后抽出一张纸条。这个男孩子也在心中不断的在祷告，希望清洁工阿姨可以得奖。接着，老板很慎重的宣布得奖的名字。奇迹发生了，中奖的人呢，竟然真的是那一位清洁工阿姨呀！办公室呢就爆出开心欢呼的声音，清洁工阿姨就赶紧上台去领奖，几乎喜极而泣的，她就感动的说：“我真是幸运呐，有了这一笔钱，我儿子就有希望了。”到晚上晚会开始，这个男孩子一面想着这个圣诞的奇迹，一面走到那个抽奖箱的旁边，他顺手摸出一张纸条漫不经心的打开一看，上面写的竟然也是清洁工阿姨的名字。这个男孩子红的眼眶他赫然的明白，世界上真的有圣诞节的奇迹，只不过奇迹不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，而是要人们自己去创造的。有人呢，认为世界上没有奇迹，可是当我们现在低潮的时候，有多么希望有奇迹降临在我们的身上。但当我们有能力的时候，你是否愿意去做那一个创造奇迹的人呢？其实只要每一个人都愿意去做很微小的善行，也能凝聚出一个庞大的希望。聪明的人都明白这个道理，要帮助自己的唯一方法就是帮助别人师父今天用这个简单的公案，我讲出我内心的感受，跟各位大家一起分享。希望我们因为有你的存在，有你的出现，带给众生满满的希望，给众生所有的痛苦都能够减轻消除。这是我们活在世间最大的意义。所有诸佛菩萨都是这么一个修行的行为跟想法，所以他福慧双修，功德齐全，今天成就了道业。我们是佛的弟子，我们应该要谨记在心，依循佛的教导，我们不敢违背，实实在在脚踏实地。我们如果能够有这样一个正确的观念，未来不但我们自己可以成就，别人也得到解脱。今天用这么几句话来跟各位大家互相勉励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